好的，那在我们今天周五的台中市民日呢，也配合我们的活动，继上次邀请到我们台中在地的不老棒球队来开球之后呢，今天要介绍的这支在地球队是我们兆基穿山甲女子垒球队，它是由兆基管理顾问股份有限公司所赞助所诞生的一支女子垒球队，也是我们台中第一支的企业女子垒球队。那这支球队呢，里面有不少中华队的好手，也在前阵子呢代表的中华队拿下了非常好的成绩。那现在就借用各位的双手来欢迎我们兆基管理顾问股份有限公司的李用任总经理，啊，以及兆基穿山甲的队员陈安心，还有我们郭杰瑜，啊，以及尤慧珍，还有我们的杨淑媛，然后最后是我们的杨义山。好，这边请。好的，再次掌声欢迎我们的总经理还有兆基穿山甲的队员来到现场。那总经理这边是不是跟我们现场的球迷还有站在观赏我们总部的球迷朋友打声招呼？各位观众大家晚安，大家好。好，那这边想先请问总经理几个问题哦。第一个就是呢，像总经理这边还有我们兆基企业是一个什么样的契机之下赞助这支女子垒球队的诞生呢？我们兆基公司是做房屋出租的管理，那在3年前的时候任用了一个退役的女子垒球国手钟慧玲，那在合作期间的话发觉运动员很有团队纪律，那在这个契机他牵线之下，那我们也投入了对这个女子垒球的运动的球队的支持跟赞助。是，所以也谢谢我们的钟慧玲国手呢，还有兆基企业这边哦，对我们女子垒球的支持。那这边也想请我们总经理来谈一下哈，就是像兆基穿山甲，然后像我们中信兄弟，其实都是一支跟在地结合的球队。那总经理这边是不是也分享一下，像这样做在地结合呢，跟未来运动以及体育赛事的发展，是不是有什么正向的帮助？因为像台中市是一个大型的都会区，人口有280万。那我们公司在台中也有成立分公司，专门做这个房屋出租的包租代管。是，对。那我们也需要就是说有球队这么有纪律的人可以来我们公司服务，因此我们除了赞助兆基台中女子垒球队，我们也从这个东山高中、东山国中，还有跟国立台湾体育大学一起合作，这些都是台中在地的学校。除了培养女子垒球的人才之外，那我们也让这些球员在退役或者是在社会就职的时候能够来到我们兆基服务。是，就是也是一个做一个基层的发展这样子。是是，对对对。好，那我们先再次掌声谢谢我们的总经理这边。那我们要访问一下我们的队员杰瑜，麦克风。好，那杰瑜一样跟我们现场的球迷朋友打声招呼。各位球迷朋友粉丝大家好。今天有加油团来到现场，对不对？好，那杰瑜要跟我们分享一下，今天呢从平常都是在观众席上面看球赛，或是在垒球场上打球，那今天有机会呢站上这个洲际棒球场的投手球要来开球，是什么样的心情呢？就是蛮开心，然后球员都很兴奋，那就是也谢谢球团的邀请。就是这边跟大家宣传一下，企业女子垒球联赛在台中万寿棒球场早上9点的时候举行，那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来为我们加油，然后更认识企业女子垒球。是，大家一起进场加油吧。很好，这边就刚好宣传一下哦，明后2天刚好是我们兆基穿山甲的主场，在万寿球场举行哦，早上9点。所以各位球迷哦，明天有要进场的，可以先到我们万寿球场来为兆基穿山甲加油，之后再来中信兄弟的主场参与女孩子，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日游行程哦。那这边也准备就是请总经理还有杰瑜来为我们开球，那小翔这边请球棒交给总经理，拿麦克风给我就可以了，谢谢。
对，是，请总经理就我们的打击位置，然后婕妤就我们的投球位置。那这边要邀请到我们的开球捕手呢，就是我们台中在地的子弟兵陈柏豪，掌声欢迎。好的，那我们这边造机穿山甲也摆好阵势了哈，那我们婕妤准备好了就可以准备，一起倒数三、二、一，请投出。好球！好，下面也看到这个非常特殊的投球方式，就是我们女子快速垒球的投球方式。那如果看得不过瘾的，记得明后天一起进场来加油。那也欢迎我们总经理还有其来这边，还有造机穿山甲的球员，我们来中间进行合影。对，好，我们看前面的镜头，总经理这边。好 ，OK 吗？好，看我们这边造机穿山甲的，好好，那再次掌声，谢谢柏豪，也谢谢总经理，还有造机穿山甲所有的队员，好，谢谢。好，那这边我们也期待等一下带来一场非常精彩的球赛，谢谢。Hello， 大家好，我是妮可，记得订阅中信兄弟官方 YouTube 频道及 Twitch 频道。